这有什么关系啊？大不了翻进去啊！哼，看来你还有另外一个特长啊，不经别人允许擅自闯入别人领地。反正是你要来的，进不进随便你。哼，你以为这样就能难倒我吗？让开！ 该你了，快点来吧！身手不错呀。 你不觉得你很好笑吗？行，你先挂着，我去买杯咖啡。哎哎，你就这么走了？你怎么还铐上了？你快点把我放下来啊！可以啊，求我。我求你？我都这样了，你还让我求你？ 你怎么想得出来？你不求我，我就不帮你下来。我喝东西去了，拜拜。哎哎哎哎哎！你别走啊你！好，好，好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好吗？我求求你了。来，用不着这种方式谢我。你快放我下来！ 喂，干嘛这么凶啊？我可是刚刚救了。哇，怎么这么黑啊？哼，别闹。这里呢是美伦的食品实验室，是专门研究新项目的。 新项目，嗯，什么新项目啊？来，等我一下。嗯，尝尝怎么样？ 好吃吗？味道还不错，但是这心在哪里啊？这个无糖冰淇淋呢，是我研发的一个新项目。无糖？对，来美伦玩的人基本上都是孩子，孩子当然喜欢吃冰淇淋了。 可是呢，他们的爸爸妈妈担心孩子吃了太多的冰淇淋，对身体不好，所以啊，这是专门为儿童设计的。嗯，可惜，这个项目马上就要被撤掉了。撤掉？为什么呀？因为在有些人眼里，利益比感情和理想更重要。 为什么这么看？我以前一直觉得，你是个时刻准备攻击的猛兽，可我现在发现，你也有这么幼稚的一面，感性的一面。感性？第一次听人这么说我。你有的时候给人感觉是挺冷的，属于理性，但有的时候又挺温柔的，属于感性。 那我现在可不可以感性一把？怎么感性啊？过来，给你拍几张照片。小心了，来了。哎。
好，谁在里面？快走啊！别躲了！ 我看见你们了，快出来！那边，走。 Ha ha ha!